跟你说个事哦。有事你就说嘛。就是我想找你拿个2万块钱去那个检查身体。找我拿2万块钱检查身体？做什么项目要2万块钱这么多？这不是那个输卵管那个有点堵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不是要去治疗吗？这东西你不可能要700块钱搞定呀，这东西。你看以前那些别人是不是看治疗这个又他这个。它是一个很长的一个疗程的，不是说一下子就好了，这个东西是不是？争取呢，你看治好了之后呢，争取明年呢，是吧？要个二胎，对不对？挺好的呀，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要个二胎。你不打算要吗？怎么突然间又提这个事情呀？没有说突然之间，只是说是吧？现在你看宝宝也越来越大了，今年的4岁了，是不是？明年呢，我们怀个二胎，明年生是吧？也就大个5岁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5岁多嘛，也没关系嘛，这个东西，那至少要个二胎的呀。你不能等到他10岁了再要个二胎吧？那差距是吧？多大呀？这个东西是不是趁年轻？是不是身体好？而且现在趁年轻是吧？能生个二胎就生个二胎呗，那一个孩子也不够啊，那他也孤单啊，没有个伴的，是不是？哎呦，现在你想生个二胎好好过日子了，这个好好过日子有关系吗？那怎么没关系？那你要不要嘛？肯定，我觉得不合适啊。又不合适了。那你想一下，第一啊，我们这个感情呢非常的差，这个基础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是吧？整天这种气氛呢就不适合，就是说，再要一个孩子。而且，第二点，你家里面有矿吗？一个的话呢就那么累了，这个经济是吧都那么困难了。你呢又整天在家不上班的，你倒是要带孩子。我跟你讲，经济困难不是我造成的，知道吗？是你本人是吧？本来你自己欠那么多外债，这个东西你怪谁呢？这个东西你怪我啊？我要你欠的吗？人家3、4个人家都养得起，怎么到你这2个都养不起了呢？证明你更没用，知道吧？你一点用都没有，比不过别人，知道没有？我不是养不起，我是不想是吧？这个生活过得那么累，知道吧？再说了，人家那么累也这么过来了呀，怎么到了你这累的接受不了呢？这个东西。还去检查什么身体嘛？这个东西都无所谓。肯定啦，无所谓啦，哪怕你是吧，什么病死了也好，反正也无所谓。根本就用不上，我就觉得是吧，都以后都不打算生了。你爱给不给行吗？我自己掏钱行了没有？我只是这样子说，是吧？我们不适合，你不要说明年，生个二宝什么的。我是觉得这个事情不用操之过急，知道吧？你爱急不急随便你好吗？等你40岁了，你再慢慢急吧，我无所谓的这个东西好吗？不生拉倒，知道不？哎呀，还想着为你好一点，现在好，哎呀，真是不知好歹，不生就不生呗，搞得好像我很想生似的，不生拉倒，不生更好是吧？我少一次痛。哼，那本来就是呀，来日方长嘛，对吧？随便你啊，你慢慢方长吧，你慢慢长你的吧，好吗？以后呢，你不要求着我生就行了，好吧？以后呢，是吧？哪怕你下跪求我，我也不会生的。那哪怕你要生是吧？以后就准备要这个二胎，那这个东西要2万块钱，要这么多吗？那行啊，那你跟我去检查呗，费用都你来掏呗，是不是？检查到好为止，你看他以后花多少钱，行不行？省着总是觉得别人坑你的钱，是不是？行不行？行呀，你既然有这个想法是吧？我呢也不是说冷眼旁观的人对吧？那我肯定是尊重你的意见，这样子吧，对不对？如果说要什么费用的话呢，我们先去看是吧？贵了的话呢，我们就想一下办法，对吧？如果这个费用比较高的情况下，如果是比较少的话呢，那我们直接就说治就行了，不管怎么样是吧？那能生和不能生这个肯定是有区别的嘛，对不对？就像那个说的是吧？这个东西我们家可以没有，就像这个空调一样是吧？可以不用，但是不能没有是吧？比如说天气热的时候，那我们就用得着了，就像你这个输卵管堵了一样，我们可以不要二胎，但是如果我们想生二胎的时候，你要得怀得上啊，是不是？嘲讽我是吧？嘲讽什么东西嘛？我生一胎的时候我也没得到什么好处，搞得像我现在是为了二胎怎么样一样啊！我很拼命，你觉得我很拼命是吗？我这个是为了自己身体好，知道吗？你爱要不要那是你的事，好吗？好，行，好吧，这个费用我都说了，不管怎么样，我和你在一起，我愿意出，但是呢，我要陪你去看一下，好吧？去呗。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